你这个做阿叔的，嘛无应该对伊下手去伤害伊啊！就算讲，阮真正有做唔对代志，啊，不过迄个吴金玉，伊嘛无咧话无辜啊。你要爱抵汉良的命，你莫袂记哩。汉良伊阁会当替你做真济代志。万一有一天，吴金玉甲罗家峰联合起来要乌你的棍，你到时阵无人会当参详，你就真正是自找麻烦。当然，罗家峰将来必定会针对你。金玉小姐若是伫伊身躯边，你会成为难。我阿麦讲，陈忠成迄个背骨啦，有理头时会甲你团结，无理头时会甲你出卖。以后若真正要对付罗家峰，我来，我这条命是万家的，你要留我一条无路的性命，将来会当把我当作死棋提用。免讲到遐尼横气啊！敢若你使人性命，甲情人因姊妹啊相残，我都应该甲你命收起啊！你搁甲性命落袂来，凡说你嘛是有野心，我是变作信任你。我无，我若真正有野心，我就袂一直拒绝新官的机会，坚持要留伫董事长的身躯边，因为我是真心想要守护大小姐。你若真正有心为生命好，以后就莫阁介意有任何交叉。以后会当让我继续留伫万家，我啥物拢愿意做。我就看你会当坚持多久。姚开宏，李白，董事长，咱们有啥物话？这人对今麦开始都是列走你，这个动作行当，早早看看。根本就是你在创治汉良啊！你有看到伊是死神呢？你哪会当叫汉良去做伊助理啊？对啊，我就是在甲创治。袂歹呢，洗甲真清气。司机后生就是无共款，你真正就有洗车的天分。应该是细汉的时阵，就咧训练洗车这种技术啦。真歹势啊，我是来检查一下。才拄甲你学到尔。我就随发现垃圾，你到底有认真咧洗车无啊？原来你开车拢专门咧看车底哦。这当然啦，平常时拢是表面互人看，那是万一有一天你的人设变差，你的车底就要现出来互人看。结果发现这尔太高，毋是真无面子。洗车底我是毋捌学过啦。毕竟你们客人家塞阿姑，你去搞，你来洗。好，
人的死啦，并且害人是你，当然要把你的面扫出去。你怎么的？啊，这么好看，政治人安尼拢执袂死，你就是有那人啦。啊，我就有你执就够开，我看你进去，咱进偌久？廖开宏，条摆无就撇久啦。我伫房间几十年啊，我比你较了解，两种烦心啦。烦心，赵凤姐，谋害李小姐，困大小姐，你到底要安怎烦心啊？困无灵啊！免得唱笑啦。反正诶，伊也无话欣赏你啊。你上好有才调，甲万家这文化捧互掉。若无以后你顶车，就毋是伫路诶，绝对也是伫暗沟啊。你放心啦，我毋是甲你讲过，总有一天，我会甲你打你的头壳，而且是真大力甲你打。那是万一有一天我顶车，我绝对会抓你来做电视剧。我跟你妈早就应该要离婚了啦。这二十几年来，我的婚姻有跟他无的，这点你妈应该真清楚才对啊。是我唔好，我伫多撇现实的东西哦，嘛脱离着你妈二十几年的青春。今麦放手，唔是因为怨恨，我是希望会当让伊自由，让伊去过家己的人生。爸，你莫讲硬拗啊啦！这二十几年来，妈都无愿意离婚。你今麦讲什么要放伊自由？你根本就是要把伊放散嘛！妈嫁入去母家这么侪年，一直尽心尽力，把母家小奶奶这个身份做了这么好，你今麦哪会当在对待伊？你真着惊着无？医生哦，我也无怪你妈的意思啦。毕竟这二十几年来，是我一直拢无愿意接受你妈对我的感情，互伊安尼怎话挂，对伊来讲嘛无公平。啊，既然伊妈有一个稳定交往的对象，啊，想怎啊，搁要安尼黄叶叶未见光，安尼对伊甲白汉良，我拢无意思。恁爸阁要跟我离婚？对，恁两个吼，咱条条主家庭画面拢互捞起来啦，画到清清楚楚呢。我问恁啦，有倒一个翁婿看到家己某甲别个查某人呢，揽来揽去，阁会当结点点的？报告吼，即摆才讲出来，伊吼已经是足吞忍的啦。所以咱替金玉煮鸡汤的时阵，伊都啥物拢知影，所以讲，伊才会叫你把迄个鸡汤啉落去。我真正唔知影，伊手头还有够有偌济袂见光的啦。你家想看卖，这个代志若是用压压出来，互人看笑话吼，白个俩，你就唔当政治人尔啦。有外公、外公、阿公吼，一定甲你大切十八块，等去武大洋啊！你跟我问清楚，林爸的手头有偌济证据？拜托嘞，爸甲我讲这个代志的时阵，我都感觉见笑讲想要找一个空弄你去啊！我哪有可能搁去问伊有偌济证据啊？我明白，无像你这么高啦。安尼就害啊！若是有心态，用这证据来威胁你净身出户，什么拢无爱乎你。别损失就多。阮爸才无这么歹心啦，讲吼，只要妈愿意离婚，伊愿意一切拢照婚前协议行啦。明明做唔对代志的人就是恁嘞，伊哥哥家己嘛有唔对，啊无想要追究，阮爸就是这么善良啦。
伊才无亲像恁嘞，逐天想要害人。我甲恁两个挂做伙，我真正是，我真正是够够烦的。我嘛是不得已的啊。吴新太伊若真正有听你，伊就袂甲爸母要离婚的代志提早甲你讲，叫你来参话啊。伊安尼做根本是甲爸母的问题等在囡仔的身上，伊才是造成你痛苦的人啊！你点去哦？我不准你在我的面头前讲我卖歹话啦！你跟我讨论是要让我安心的，伊才无想要利用我嘞。我参求你，你才是规工想要利用我啦！好啊，这利用谁啊？你莫袂记得哦，你今仔日会当甲廖凯宏结婚，拢是汉良去甲你斗三工的。斗三工到最后，伊阁去予廖凯宏糟蹋呢。你对伊无一句感谢的话，准拄煞。你阁讲伊利用你，这句话你哪阁会出嘴啊？伊甲我斗三工，伊无甲我害着真好啊啦。伊差一点仔，拢是凯宏因爸呢。啊，结果嘞，害我伫咧凯宏爸那面头前。拢无机会当做一个好媳妇，是我妈甲我斗三工，我才会当甲凯宏做伙啦。我若是靠你吼，我甲凯宏早就分手啊啦。分手嘛好啦，较早分手哦，伊就袂去互廖凯宏糟蹋。啊是糟蹋啥啦？伊即摆保条性命还够无够哦？你是真正想要代替阮爸姓？我甲你讲，你免少想啦，我是永远无可能承认你的啦。我若是跟信泰离婚哦，你就直接去对付信泰啊！我才看卖啊，头一件代志是不是会叫你跟廖凯宏离婚？明明就是恁两个做不着代志呢，恁去害吴俊玉，啊结果嘞，阁害人掠包。恁两个吼，若是这么假咯，就莫想要去害人啦。我徛伫咧中央做石磨心，恁拢唔知我有偌痛苦。你痛苦？我甲你好命叫莹莹，我唔是叫你规工拢莹莹。你从来无咧替你的未来拍算，你拢几岁啊？伫个五山集团，你拢无一件重要业务在看。你赶快嘛是做你的富贵闲人啊！我这么辛苦替你维护你的利益，我做到老倌，去让你享到老烂。你讲你痛苦，无你是倒位的痛苦啊？好好好，卖哭冤啊！哦。小妹不好话啦，现在主动提出要离婚的是吴信泰，咱应该团结冷静下来，想看卖要哪应付，不是自己人直接冤家啦。辉弟，我今麦话就早到这啦，我跟你讲，爸今麦是决心要离婚啦，外公也无可能顶头接受白汉良啦，伊嘛无可能接受，你何不甲赶出去？接下来要安怎做吼？你家决定啦。咦咦咦！这莹莹哦，就敢要生性地啦。若出大事哦，爱我替伊擦脚床。我若需要伊参详的时阵哦，伊就要拍这水，一点仔办法拢无。伊要要着阮，确实嘛真为难啊。啊，不过伊会先走来通知你，让你有心理准备，这嘛是为你设想。伊是徛伫咱这边的，若无伫海边啊。伊嘛袂像遐维护咱啦。一届，阮爸已经气到强要六亲不认啊！伊讲到足清楚的，叫我绝对袂当离婚。这是我唯一将功赎罪的机会。偏偏我惊啥，就会来啥。但即摆好啊，信泰真正摕相片要来跟我离婚，你讲我到底要安怎？因为你无可能跟伊离婚，那呢？你要顺伊的意，答应伊的条件，等伊放下戒心，你才有机会辩驳。他要安怎辩驳？你想要保留布家新妇这身份，唯一的方法就是做吴信泰的遗孀。